今天这一个维修案例有点懵了，客户刚换的新灯，但是不亮。这是一个老房子，室外只有一个1P家的漏电保护器控制。看这个按钮也弹出来了。电比测试进线电压，测火线电压220，测量零线电压0伏，电压没问题。但是测量出线口电压、零火线都带电，是不是认为是这个漏电保护器坏了？其实当时我也是这么想的。但是我把这个按钮按下去之后，合闸送电，再测电压，火线电压正常，零线电压也正常。你不是你这个你是因为膜换了，你是？它是改电的，改成农村电原来。哦，改电了。哎，电力局统一改电给换的。你这个跳闸了吗？跳闸我都不清，跳过。没在跳，从哪年修完之后没再跳过。没跳过啊。没跳的时候，刚才这个按钮怎么弹出来的呀？他按说不该弹出来的呀。哦。你要这样看是没问题。你应该是刚才跳闸了，你刚才用什么电器来吗？没有。没有。也没用。没有。哎，那为什么跳的闸？这刚才咱俩背了一下。哦，我刚才背下来。啊，对呀，背了一下。你要按说背开之后，它不会这个给我跳出来。哦。你要这样来回背，它不会跳，它只有漏电才会跳的。哦。就背了一下。那条小卷就是开出来了哈。对对对，所以说它都不对呀。不漏电哦，0.4毫安，那不漏电。我今天一天都没用电。一天没用电？没有。你要按说手动背下来的时候，它不会弹出来啊。你看奇怪不？刚才这个漏电保护器，客户来回合了好几次，但是家里面就是没电。现在是开，灯亮啊。这个也亮是吧？都亮啊。但是我来到现场之后，一合闸，全屋就有电了。你觉得呢？我觉得你没必要。你要是换的话，120。120。连买带换。你这样的话，我不收你费用。行，你这基本我这号有问题我到时候你这那个，我给说干，你俺知道这情况了。行。我操心的换，你就给拿那个来，我给你费用。行。啊，没事。要不我就是在找了，咱不干这行的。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正当我准备拿着工具箱走人的时候，又跳闸了。3楼亮哈。不亮吗？你没找他？你是不是开关的事？我没找他，你这不又跳了？你刚才背下来了？我没背。没动啊？没动，我就试了试走廊这个灯亮吧。这一个？不是灯。那是跳了。哦。哎，这不有电走？走廊和你这个不是一路线啊。它不是一路线啊。改的那边的。这亮吗？亮。这不亮？你要是那还得走廊灯不是灯坏的事嘞。你刚才碰的是哪里？这里。就碰的这个。这个啊。我刚才还上了趟3楼，试了试3楼的灯。你开3楼灯呢？你这一开3楼灯完了，不可能混线啊！你这个灯开都没事啊，不会跳。而且刚才这个东西也没弹出来。啊。3楼现在有灯。你开试试。开了吧。开得来，没事。开了好几下了。没事。没事啊。没事。你说奇怪吧？漏电保护器在跳闸的时候，按钮没有弹出来，那只有短路。但是我们当时都在现场，也没有听到什么声音。而这个开关和这个漏电保护器根本就不是一路线，也不存在混线。那为什么会跳闸呢？屋里面所有开关都打开了，来回都试了几次，漏电保护器还是没有跳。那刚才为啥跳的呢？没事。那刚才跳的时候，这个按钮没弹出来。哦。你刚才就光摁你这个开关。啊。哎，它为什么跳了？跳口气也没问题，也不松。没事儿。没事，这么行没事。没事哈。整个线路当中只有一个不对的地方，那就是本来是左火右零，接成了左零右火。咱先用的有那个，我给你打电话行吗？行。你那个。行，你用的吧。没事。我说啊。没事。
你说这电路奇怪吧？没有查出来任何问题，但是在现场跳了2次。虽然说我们有亲眼所见，对于这样的故障，大家有啥看法？好了，感谢各位的观看，请多多指点。